你在胖吗？我还说对天发誓，绝对不会让你后悔今天的选择。你干什么？我就想这么一直看着你。我总觉得你这眼神里面透露点什么。想起大牢之夜，总有点情不自禁。一寸芳烟勾勒浓淡，一方期盼从宽复难，一朝之地恩怨纠缠，黑白两色且周旋，落字不意会亦难自是久。青天白日的，你克制一点。此去玄虎城，途经威猛山，想起客栈储物间那一幕，总是有点遗憾。你遗憾你找白洁去，你找我干嘛？他还说，你现在这个时候，我告诉你，就是看男主人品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经得住考验啊！他说，他说。他说，死幻香憋久了是会死人的。你我是明媒正娶的夫妻，却迟迟没有圆房。也是，我们没有游街，没有祭天，也没有拜堂。我若有命回花园，一定还你。算我倒霉，谁让那天是我抢的亲。我不想你死。我还说对天起誓，此生定不负你，否则万箭穿心。少君，我来救你了！啊，我去！幸亏我来得及时啊！哎。